你们知道日本人为了让你多吃点猪排有多拼吗？去年吃了一个超厚的炸猪排盖饭，里面的肉不仅没熟，吃起来还没什么味道。于是这次同事就给我约了一家点一份就能吃到各种不同口味的炸猪排店。这还没开门呢，就这么多人排队。还有5分钟。为了这一顿，我连早饭都没吃。先吃点巧克力垫垫。没预约的人只能吃这些。皆様ご予約ですか？予約です。予約ですね。はい、お待ちくださいね。不跟我说这是售票机，我还以为它是台电视机。本来以为像我这样小鸟胃的女生，只要点一份200克的猪肩里脊肉就够了。すいません。手前側の。あざいます。这位子也太宽敞了吧！桌上还放满了各种奇奇怪怪的调料。嗨，あざいます。直到小姐姐跟我说桌上的调料可以随便用后，我才知道。原来她说的不同的味道指的是调料。那就先来点特制炸猪排酱。超级脆，脆到掉渣的那种。里面的肉超软，不知道是不是低温熟成的原因。芝麻酱看着就好吃。这种厚度就刚刚好，至少塞得进去。一直很好奇猪肉跟芥末是怎样的一种搭配，直觉告诉我加点酱油会更完美。掉了酱油跟芥末像在吃寿司。果然芥末还是得跟寿司比较配。那么快就没了。饭还有那么多。不行，我得再去点一份。あ、これもうないか。今日はこっちの 200g のステーキの単品になってじゃあこれで。もし食べきれなかったら、パックあるんで、声かけてください。すいません、あざいます。小姐姐推荐我加点黄芥末，配着洋葱酱一起会更好吃。我怎么就这么不信呢？肉超级软，外皮烤的焦脆，虽然没有炸猪排脆，但还是很下饭。最后一口饭。小姐姐还担心我肉吃不完，说等会可以打包。就这点肉，还用得着打包吗？饭是吃完了，还有一碗菜。我跟厨师哥哥的距离，就一面玻璃的距离。真的超级近。所以我吃饭，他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我吃。2盘肉刚刚好，再多我就吃不下了。离开前别忘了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哦。